我路虎卡大叔，兄弟们，今天又给你们介绍一台路虎的揽胜运动版 L6 发动机的车，7万公里时表，但是发动机故障灯已经亮了3回啦，家人们。所以我跟你们讲，最稳定的那必然是 V6 这款老葫芦棒子的发动机。我真的不是吹啊，兄弟们。这台车子唯一会亮的2个故障灯，第一个泄漏泵，第二个碳罐电池阀，第三个水泵报故障码。那么很多人又说了 ，L6 发动机不是挺好的吗？为什么它这么容易坏？但路虎的新款还是装载这款发动机呢？因为它是一个趋势。英杰利发动机是路虎跟捷豹一起研发出来的，搭载着什么呢？40包轻混发动机的。兄弟们看看这泄漏泵，这水泵，水泵我已经换过非常多了，都是报故障码。很多人说可以单独换这一个，但是这一个也得从新水泵拆下来啊，要不然只能换副产了，没错吧？没必要了。然后这个是什么呢？碳罐电池阀。路虎车子虽说它好开，但是 L6 发动机确实毛病会多一点点，维修费也大一点点，比 V6 的大。V6 发动机会存在的是什么？漏水、漏油、漏气这3个问题。但是呢 ，L6 涡轮漏水、漏油、漏气，48伏的 DC-DC，48伏的电瓶，进气可变的，这个都会坏。哎呦，真的是我这算了，买 L6 吧，兄弟 ，L6 动力强啊，对不对？我只能这样讲了。虽然我说的话你们不爱听，但是我说的确实是实话。我每天接触那么多路虎车，你说我能不懂车吗？我不懂车，我能带你玩好路虎车吗？是不是这么个道理？你要相信我懂路虎车的这个道行。虽然我钱没你们多，但是修路虎车的经验我绝对比你多。散会，关注我，教你轻松玩转路虎，让你能满满登登。再见。